说个能颠覆你三观的呀，你这辈子的财富啊，取决于你看世界的角度。什么是人性？什么是人生？人生的意义又是什么？一个人在这个世界的成就啊，上限取决于他对这个世界的理解，下限是他的智商。高度呢，是博弈时候的运气。一个人能大彻大悟，本质上呢，就是对这个世界的理解变化了，也就是说呀，他的认知上限被提高了。比如一个人从小被教育遵规蹈矩，结果这个社会被毒打，顿悟了，那就是他进入了下一个境界，知道不要脸才能获得更多的社会资源。如果他有机缘再次顿悟，那就知道不择手段也有边际效应。当达到一定的高度再进一步，就要因地制宜地使用忠厚和奸诈的。看到这里啊，你还没话走的同学，接下来我讲的可能会颠覆你的三观，你先掂量一下，再决定要不要看完。胆小的请划走吧，我怕你看到一半就要骂我了。但是如果你能看到最后，那或许你认知觉醒的大门由此打开，你从此不会再迷惘踌躇和糊涂。当然了，任何的事情呢都有两面性，等你理解了这条内容，你也要愿意承受开窍之后的后遗症。这个结尾我们再说，你准备好了吗？请订阅频道，点赞收藏，我们开始深度思考。3、2、1，开始。何为人性？所谓人性，就是一种群体意识在个体内心的写照，你也可以理解成一种共识的标准。人之初是没有自我意识的，只有生存本能。通过后天的教育呢，才能形成三观。但是因为阶层的存在，所以每个人在先天三观形成的过程，主要看原生家庭。这也就是我们经常讲的投胎石门技术。这种思维认知不对称，那么培养出来的人当然不一样。所以你看你今天这个不如意，那个不顺心，其实在你出生的那一天起就注定了。这种思维和三观是不对称的，里面包含了强大的信息差，越底层越不客观，越高层越真实。这里低、中、高层的分布主要指的是思维上的高低，而不是财富和权力上的高低。我给你举个例子，比如在处世之道上，底层的父母教你忍让，教你不能撒谎，不许欺负别人，要诚实，要听话。为什么？本质上是因为他们自己也要为生存奔波，没有时间照顾你啊。教给你一套仁义礼智信，方便管理，你这大概率和自生自灭没有太大的区别。因为底层资源匮乏，算力有限，所以绝大部分普通人家的孩子先天自卑胆怯，但自尊极强，思维固化，容易钻牛角尖，做事踏实，但是做人呢就不够圆融。偶然出几个胆子大的也都进去了。而中等家庭出来的孩子，其原生家庭也是通过向上斗争拿到了极其稀少的资源，所以他们的处世之道呢，大部分是左右逢源，如何撒谎欺负别人和恰当低头认怂的墙头草文化。而高层的环境是带着孩子看清世界，看清底层和中层的心智，因材施教的把他们的潜能给逼发出来，进行动态博弈。当然也有天性散漫不听指挥的，也就随他去了。所以越往上的家庭出来的孩子呢，天生自带贵气，表面上人畜无害，但是他们非常了解游戏规则，就算被野路子吸引，但最后呢还是回归权谋。咱们回忆一下看过的电影、电视剧、网络仙侠的小说，是不是都按照这个阶层的矛盾冲突来展开的，让你看的是热血沸腾，废寝忘食，日夜追剧。本质上这就是一种文化属性的降维。在底层眼里，这是新世界、新套路；而在影视剧制作方眼里呢，这是信息差，它可以赚票房；而在高层的眼里，这种权谋的争夺，他们每时每刻都在上演，早就司空见惯了。这就是人性，被各种思维观念框架包裹着的信息茧房。所以当你站在这个角度，你去市井菜场里、大街上、公交地铁里、办公室里、5星酒店和豪华游艇上，
你通过旅行，看看自然和各地的风俗人文，你仔细观察那一具具声情并茂的肉体凡胎，你就会发现，这其实是一组组文化观念的符号。二，何为人生？看到这里啊，你还没话走的话，记得订阅频道，点个赞，往下看啊，因为接下来更刺激。所谓人生呢，就是你选择的一种观念，一种思维模式，一种生存状态。首先，人对宇宙和这个世界，它暂时是没有意义的，因为宇宙太大了，力量太强，未知的东西太多，有没有其他生命都两说。而人类的太小太弱，猥琐发育了几百万年，连自己的星球都没搞定，随便搞个流星砸脑门上，大家都要集体完蛋。所以群体对外不能突围，只能对内。我们的生命掐头去尾，其实满打满算能让咱们有所发挥的，也就这么几十年。关于人生的意义，先哲大神们早就探索过无数次，没有定论，但是大致有一个共识，就是成人达己，简称利他。因为人啊，是不能脱离参照物和对标，独立生存的一切的根源就在于对比。所谓阴阳是非对错，美丑皆为对比，人这个玩意儿就是一堆欲望组成的情绪体，永远活在别人的视角和印象里。假如这个世界没有镜子，没有另外一个人，人大概率啊会自我毁灭，或者就是疯掉了。你要是不信啊，把你搁一荒岛活个几十年，你就知道我在说什么。所以你想选择什么样的人生，说到底就是选择什么样的圈子。人是这个圈子这个范围的映射，人是环境的产物，说的就是这个道理。别人的认为才是真的认为，而不是你的自以为。咱们终其一生都是活在别人的思维印象中，这就是很多得到的悟道的选择归隐的原因。出世高人往往大道不显，看破不说破。第三，何为人？总结，当你把人理解成一种文化属性、思维观念的载体，把人脑啊理解成操作系统，你大致上就能找到在社会生存的坐标了。你用什么文化属性和思维观念操作你的行为，你就会变成什么样的人。而这个系统什么时候会发生升级需求呢？就是它运转困难，与周围人格格不入，老是死机开始，也就是所谓的人间磨难。这玩意儿跟小说里渡劫和涅槃是一个道理。按照现代的说法呢，叫做操作系统升级。所谓悟道，就是你要选择哪个操作系统，你想不想升级这个系统的过程，也就是说你经常听到的关于破圈、破局、换种活法、换个人群、换掉思维，你说难不难？所以呀，一念天堂，一念地狱，朝闻道夕死足矣，讲的就是求人得人的大觉悟、大痛快、大潇洒。从此放下小我，以他直变我直，不拘一格，和光同尘，快意恩仇，通透洒脱。把人性、人生和为人看成一场修炼，一场游戏，一场博弈，看破规律，随人性的趋势变化而进行本身的调整，进行动态博弈。这个世界唯一不变的就是一直在变。说到底还是那句话，物竞天择，适者生存，这就是天道。你觉醒了吗？关注订阅达摩读书频道，让你风生水起。